这部戏的它的一些甜，它不是那种很硬的那种硬撒糖的甜，它是那种很微妙的，然后细水长流型的，就让你觉得看着很舒服的那种甜。我觉得如果磕 CP 的话，对于我们演员而言就是成功了，就是我希望能够让大家看到，就是一个做演员的杨洋。喂，喂，于途，人生又约你见面了。耿警吧，我饰演的于途是一个很有烟火气的一个角色吧。他有他自己的梦想，但是也有一些很多的挫折。现实生活中，他可能会放弃他的梦想的时候，他遇到了一个女孩。这个女孩和他相处之后呢，慢慢的，他能感受到这个女孩对于他的这种事业的这种梦想的这种支持吧。然后两个人就慢慢的走到了一起。这个角色以及整个戏的氛围都比较的现实吧。这个地方舅舅送给你了。不要。从零开始，更让人愉悦。而且甚至会说，就是感觉于途和肖奈也是一样的类型。我没有觉得他们是一样的类型，可能大家觉得他们是一样的类型，因为他们都是学霸吧。但我觉得其实两个角色有很大的区别。肖奈的话，可以说是从小就自带光环嘛。对。虽然有一些挫折，但是也没有那么大，还是比较顺利。但于途这个角色是完全的不一样的，他就是一个普通人。嗯，对。他有自己的梦想，但是他可能被身边的一些东西所影响，他没法去完成自己的梦想。可能他要放弃的时候，还突然出现一个女孩去支持他，然后陪伴他一直走下去。在那个于途的整个成长过程中，有没有什么地方是很触动你？其实我特别佩服这个人，就是在哪儿呢？就是他能够在那样的一个情况下还坚持自己的梦想，这是我特别触动以及很尊重这个人物的一个地方。有一场戏就最后大结局的时候，他在完成这个使命之后，他其实第一个打电话的人并不是乔青青，而是给好兄弟关在打电话。就是我觉得那一刻的时候，就是为了这种一个东西的一个使命去完成这件事儿，就我觉得哇太伟大了。这部戏其实好看的点就不光是两个人在那儿谈情说爱吧，我觉得有很多当下就是比较接地气的一些地方。你现在缺女朋友吗？如果缺的话，你觉得我怎么样？对于于途来说，很重要的一个人就是乔晶晶嘛。就是你觉得他对乔晶的情感态度经历了怎样的变化呢？他其实刚开始在学校的时候，他并不了解乔晶晶。对。然后两个人接触之后，就乔晶晶对于首先他在支持着于途。我觉得那个时刻有这样的一个人出现，就是其实对于于途来说是挺重要的，然后对他影响也特别大。于途其实有一个变化是在什么时候？就是乔晶晶给他，就是在他同学聚会上，乔晶晶给他送了一瓶酒，然后他回来，他们俩在家里喝了那个酒，然后那一段戏之后，第二天开始，其实于途的对于乔晶晶这种状态，其实就是会有一些变化了。对，慢慢的，其实就是越来越甜，就是那种甜，就是很舒服的甜，然后在后期的话，就是 KTV 里面，那场告白的戏，对，去追乔晶晶。你来这儿，是不是因为我？大庭广众之下，做了他很勇敢的一个举动，然后那个我当时演的时候，我都觉得就是。怎么这个于途真的是很敢，对。那你觉得就是什么就支持他去勇敢去做这个决定？因为其实那个于途对待这段情感一开始他有点自卑嘛。于途对于这段感情其实不是自卑，就只是说他会觉得他们俩的距离有点远。就是我没有钱，我没有任何东西，但是我没有觉得他有自卑的那一方。在演的过程中有没有哪一场就自己都觉得甜到的？有啊，那场就是我觉得就很有意思，就是那种台词之间的这种小情绪吧，两人互动的这种小情绪，我觉得都特别好玩，特别可爱。我觉得这部戏的它的一些甜，它不是那种很硬的那种硬撒糖的甜，它是那种很微妙的，然后细水长流型的，就让你觉得看着很舒服的那种甜。对，是我惹他生气了，他才不出现。
其实他那个里面有好几场那种含泪的戏嘛，有没有哪几场是你印象比较深刻？我印象最深的一场戏就是我先下车，刚走没一会儿，乔金突然跑过来跑下来跟我表白，你愿不愿意和我在一起？然后那一刻，因为我已经决定了说要回到航天事业了。金靖，你属于耀眼的世界，而我属于另一个世界。就是他这个角色就特别的难过啊，特别的压抑，情绪都是很压的，就满眼都是带着那个红色的血丝啊，什么种满眼含着泪，最后没憋住，滴了一滴泪。哦，就那里还是就自然而然哭出来了。对对对，这种戏比那种演的情绪爆发很强的戏会不一样。我觉得这种角色就是因为他是一个比较压制的一个角色嘛，其实自己在演的过程中会有些憋屈啊。对啊，我也会想说要不要再稍微的情绪再放出来一点，再大一点。但我觉得现在至少看片的时候，我觉得我当时演的那个状态，我自己看还是挺满意的。其实大家现在就是说这部剧是 BG 之光，你知道这个什么意思吗？我知道。那你觉得就是像这种爱情剧能让大家很投入的去追的很重要因素是什么？首先就是两个人相处的方式吧，能不能 让大家能够觉得很舒服 很自然，然后能不能有代入感，有代入感之后其实大家会就看的就会比较上头了。对，观众在很投入的在追剧的时候就会很自然的去磕角色 CP 嘛。你觉得作为演员来说是很有成就感是吗？还是什么感受？我觉得如果磕 CP 的话，那就对于我们演员而言就是成功了。对对对。那你觉得通过这个剧会希望大家看到一个怎样的样样？我觉得其实没有说希望大家能看到一个怎样的杨洋吧，就是最近其实一两年，其实每年就是前几年的时候一年只演一部戏，而且一部戏时间就演的比较久嘛，可能就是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出现在观众的面前，也没有太多出来参加活动等等。就是我希望能够让大家看到就是一个做演员的杨洋。大家说杨洋看手机的距离，那个是你自己平常也是这样看，还是那个就是这个角色也这样？我真的不知道、这个我觉得网友们太厉害了，就我没有感觉到说我看手机有时候是怎么样一个看，可能对，但大家都说那个就是我看手机的样子，对，然后把我一些之前参加活动的一些照片、看手机的样那个截图都拿出来了，对。